然后我们大概是录第二次吧，我就跟吴映洁有一些冲突这样子，一定会邀到我们朋友，毕竟我们都在这圈那么久，看到自己的朋友的时候会有压力，可能还没那么到位的时候就邀请他们来，我想完蛋了完蛋了这样子。嗨，各位下午茶新闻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林亚伦。我本来就喜欢实境，因为我觉得实境可以带给观众的是一种共同感，比较容易带入自己的情感。然后因为我本来就是喜欢讲比较实在的话的人，所以实境节目其实我本来就很想参与。我承认我有一两集比较没那么的真实，因为为了节目要顺利的进行。但到后来我发现不能再这样子不说出来的话，不会有改善。我觉得碰撞都不会出乎预料，我反而是比较害怕没有碰撞，因为如果没有碰撞，等于说我们都不敢说实话，电的问题就会越来越多。然后我们大概是录第二次吧，我就跟吴映洁有一些冲突这样子。洗一下水管。你不能叫我们这个工作到一半，然后突然去做别的事情。你会不会觉得他们两个拆铁架拆太久了？我们现在真的是蛮需要人手的。对啊，我叫他们洗水管，他们要应催应急。他们是不是拆的有点久？居然打我们报告，他们在那边休息。你看，洗一个水管，他们说我们这边事情没有完成，你干嘛叫我们去？不互相帮忙在拆这个，你说我们刚刚那句话差点要变成赛亚人自己了。但是我心里是开心，因为我想要这个店成功。与其在那边畏畏缩缩不敢做决定，不如去碰撞看看。但是如果没有投入或是畏畏缩缩，我就会在旁边，我看得很急，就会生气这样。大家看前面。那你在那个酒吧里面啊，就是那个样子，就是非常的狼狈。OK 啊，后来我就叫我发型师就不用来了。假设今天这个店真的是要从废墟开始，与其还要保持自己的样子漂漂亮亮，还不如就真的就是聊了一起。制作单位也都要会一定会邀到我们朋友，毕竟我们都在这圈那么久，看到自己的朋友的时候会有压力。快怎么样我不知道，但是会快一点。下一道菜，那不觉得上面炸的有点干吗？你们刚刚有吃这个吗？我觉得还好，你觉得呢？没有波涛啊。也会尴尬，是因为我们知道有一些东西可能还没那么到位的时候，就邀请他们来。我想，完蛋了，完蛋了，这样一位哦，好难哦，一位太难了。好，一个是温升豪，然后一个我就想一下，台志远台哥。为什么？因为一个对酒很有要求，一个对食物很有要求。台哥对便当都有要求，他对食物肯定有要求。假设我们的店能够让他们满意的话，其实我觉得我们已经成功大概七八成，其中有一个是想去吃的。小小透露，我们节目已经让他来过一次。对，那有点没有那么打妹。对，有点打妹这样的。因为我们的这个房子，这间店呢，其实是有一部分是很老式的建筑，类似像四合院的做法。比方有真的夯土，它那个土是压得很扎实的那个砖瓦。哦，有没有？它以前是一个木门的老庄，这边也是，有没有？哎，对，对啊，这个老房子，这其实看应该沿用，其实蛮有味道的那种。对，它不应该把它拆掉，可惜。这看起来很像厕所，这什么包厢啊？很像厕所的。不要告诉我们要坐在这里面哦。要如何把现代的流行元素跟这个老屋合在一起，就是大家的课题这样。不知道花多少钱？我们应该超支了。本来节目只给我们60万。对，超难的，而且60万不只是要做装潢哦，还有我们的食材哦，然后还有包括餐盘这些，在起初的时候都是在预算里面。对，我以为是600。我们有没有游戏可以加10万？然后我记得上一次听到的数目，应该我们已经花了将近要100，就是要赚回来啊，就是要真的每一次的款待客人，让客人真的让我们赚回来这样。